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这个土方子，成本不过2块钱。大家好，我是聂医生。不管你咳嗽多长时间了，这个视频都一定要认真听。我现在教您的这招是有钱也买不到的土方子，错过了就很难再刷到了。不管你要不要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我都会把祖传的方法毫无保留的教给你。而且看视频时随手点赞的朋友也都是在为自己积攒福气。其实像这种久咳不停的情况，是《伤寒论》里讲到的寒饮服肺。中医讲寒则温之，意思是要用温药来调理。回家用1小把带须的葱白、5片生姜、5颗大枣上煮水，连喝7天就行了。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能看到这里没划走的，都是有福报心善的人。要是方便，可以点一下头像下的加号支持一下我吗？